望总统参选人柯文哲今天正式开箱了他的竞选总部，也介绍了一些竞选小物。我现在呢，大家都很关心的就是蓝白合现在进度到底是破局了，还是会继续来谈呢？由于在前天这个柯文哲、侯友宜跟朱立伦三人密会，不过啊，结果呢却似乎不太理想。包含这国民党方面是认为柯文哲这边呢还是坚持要来做全民调。今天侯友宜上午呢也是再度撂下狠话了，表示这火车过站之后就不会停，也定下最后期限，也就是在11月3号。究竟这蓝白合还有谈判空间吗？也带你听到柯文哲的最新回应。一开始我并没有说一定要全民调，我只是说你总要一个公开公平的一个规则嘛，对不对？也不要说比赛规则嘛，哈，就做一个公开公平的规则。为什么你在？因为后来我发现哦，有时候这个叫理念上的。不过其实就在竞选总部开箱的行程之前，柯文哲是悄悄来到了郭台铭家来用餐，两个人究竟谈了些什么？等一下柯文哲的最新回应。那个郭台铭董事长有在说现在日币贬值了，后来我想说中午还有空，我就去问他说，那个日币贬值台币是要怎么因应啊？所以他就开始跟我讲那个日币贬值对这个台中的精密机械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然后那个如果这样要涨多少，油价会涨多少，就开始跟我上课。所以这个也没有什么，这个有时候有空会去找郭董，就是问一下这种财经议题。中午是吃素啊，对我来讲当然也不可能100%完全合作，这第一点。为什么完全一样？那干脆就变成一个同一个党就好，这第一点。第二点，但是也不应该用某一个去绑架所有其他的，这是我的态度。因为其实柯文哲他是重申，他在会谈当中并没有坚持要来做全民调，只是坚持啊，必须要有一个公平、公正、合理的方式，让这个双方支持者都能够接受。另外，他也表示哦，如果要来继续来谈蓝白合，他坚持必须要来公开会谈，而不是以一个密会的方式。不究竟这蓝白合是否还有结果？柯文哲呢，是不是还要来上这个火车哦？柯文哲今天呢是没有正面回应。